Yeah, yeah. 近日，黄晓明参加了综艺节目《中餐厅》的录制，很多人也表示对这档综艺十分的期待。不知道黄教主会不会在剧中给我们带来更多精彩的表现呢？黄晓明经常自我调侃说自己已经快跌出二线，但是他的名气仍然是很高的。如今已经卸掉了偶像包袱的他，逐渐展现出自己更真实的一面。前一段时间，黄晓明和某导演手拉手进入会场的视频引起了很多人的关注。看起来西装革履的黄晓明是在和导演出席某个活动，但是现场他却被导演紧紧地拉住手拽进会场里，晓明哥也是一脸的娇羞。这个画面让人感觉这样的晓明哥真的是非常有意思呀。不过黄晓明这样的被大导演拉着往前走还是遭到了很多人的调侃，有些网友直言，你和大导演这样亲密，让杨颖怎么想呢？如今黄晓明和杨颖两个人非常的甜蜜，经常一起去健身房健身。如今已经41岁的黄晓明看起来仍然非常的年轻，想必和自己平时的健身也是有很大关系的吧。这样的晓明哥你喜欢吗？